本节目感谢巴底体面文化杂志联手制作播出。打开 Podcast 收听《少年的北霸哟》，由豆豆带你一起进入年轻人的异想世界。现在时间是下午的12:14，你听到的节目是由豆豆主持的《少年的北霸哟》。我们上集是家方聊到了关于说谁说一定要上大学，今天延续这个议题，主题是说谁说一定要上大学。有人说拥有大学文凭是最基本的求职条件，读大学是否是必须，或者对家方来说也许只是花了大钱玩了4年得到的一张纸，没有读大学难道就少了点什么？有的人会问，那家方会后悔吗？或者家方的家人朋友怎么去想？今天就让家方在线上告诉大家，没有了大学失去了哪些，但是却拥有了你更多没有的人生体验。我们是国中朋友，他个子非常娇小，但是嗓门非常的大，每每聚在一起总有说不完的话。我觉得呢，家方不让普罗大众的这些俗套左右他的人生，没有读大学又如何，他用更多的时间去看世界，把世界看得更远，不只去了澳洲打工度假。在他19、20岁，我们刚刚节目上集 EP7 也有讲到，在他19、20岁的时候，他花了2年的时间去了澳洲打工度假。就在去年的时候，他用自己的能力徒步环岛2个月，因为他总说人生没有什么大不了。下集想聊聊，其实家方好像在今年比较特别的是，其实你有做徒步环岛的这个计划，对不对？怎么会想做这件事情呢？其实很久以前就有看过人家就是去徒步环岛，然后因为我那阵子刚好是做那个外劳中介，我那时候在那边当行政，做了一阵子就觉得就也差不多了，觉得好像需要换工作了，然后就想说啊，不然就是趁这个时间就是去做这一件事情，因为觉得说毕竟我们女生就是很常常就是有蛮多年龄的限制啊，我觉得就是时间到了要干嘛要干嘛，就是别人都会说该怎么样，所以我觉得说有些事情我还是希望就是在我年轻比较没有拘束的时候就是赶快去做，毕竟如果以后我如果结婚生小孩的话，我就不太可能去做这件事情。对，就想说利用这个换工作的空档然后去完成这件事情。是不是前前后后你花了多少时间？前前后后其实不到2个月啦，其实只有1个多月而已，没有到2个月，好像51天的样子，我记得54天的时间，从台中家里的无期出发，我是往北这样子走绕回来，那时候是11月，我想说快冬天了，所以我就想说先往北走，这样至少不会太冷。你这当中有什么样的规划吗？哦，一开始我就是想说当自己规划说今天要走几公里，然后到哪里，然后哪边找住宿，或者是哪边可以搭帐篷这样子，可是我那时候就是规划好了，后来就是整个都没有照着计划走，完全完全没有，完全是另外一回事。那实际状况为什么没有办法照着计划走，还是怎样？真的是没有想太多，真的走到寸步难行，那个不是脚痛哦，是长水泡，然后你一直摩擦，那个就是光水泡就让你完全没有办法走路，完全没有办法走路。对，我还在走西半部的时候，我那时候真的就是我还多带一双鞋子哦，我就想说两双鞋子互换这样子穿会不会比较好，其实没有，就是整个水泡真的是都让我好痛苦哦，本来好了一下下，然后又开始，就是真的是走很慢，没有想，就没有一开始计划说这样子有办法一天走几公里这样子，尽量每天至少都一定要走个10公里，不要差太多。后来我到了那个台北，我男朋友就说这样不行，他就赶快带我去买一双鞋子，我才换一双比较好走的鞋子，就换大号一点。啊，换大一点的。对，换大一点。还是说如果可以换凉鞋，换凉鞋会不会好一点？凉鞋哦，我真的不知道哎，因为我是就是穿布鞋，因为我想说都要走那么多路，穿凉鞋就是那个绳子这样子，反而我觉得那个绳子这样子摩擦可能会更不舒服吧，应该也不舒服。对啊，所以这个当中54天，因为其实在家方开始环岛的这一段时间，你每一天都有每一天的心路历程，所以你在 Facebook 上面都会好像应该吧，应该没有间断吧。没有没有，我每天都有。从第一天到第54天，他就会写日记，他都有记录下一些文字。
对，都有写日记，然后在 Facebook 跟大家分享。那其实我那时候因为知道他这个想法，就觉得说哦，真的很酷，而且他真的要开始出发了的一个过程。然后呢，我们就会开始关注，我真的会关注你每天到底遇到了什么事，然后走到了哪里，觉得有什么不同的心得这样子。你每天的规划，你用什么时间去写这件事情，去记录这些事情？就是有时候是如果我走到那边我觉得还可以没有很累，我就会赶快写一下，因为我记性很差，我就会怕我忘记。那或者是真的有时候真的走到那边真的累到不行了，我就是早上醒来的时候就赶快起来写日记，回想昨天的事情，然后写起来，然后才再出发。或者是有时候就是边走走到有时候觉得累了休息一下的空档，然后记录一下这样。所以你几乎因为你没有办法控制你今天到底会走到哪里，实际走到哪里，所以你好像都得当天才去决定你晚上会住哪里。甚至因为你说你有住，你有自己带帐篷，所以你有时候会住在学校或者是人家的公庙或者是庙亭，是吗？那时候就是想说可以这样也可以省住宿费啊，然后就想说啊，那我自己带帐篷，还特别去那个买了一个单人帐篷就背着。结果殊不知因为那时候其实就有一点疫情的关系，其实有些地方我刚开始走的时候还好，是越后面就是 有些地方他们就是不提供，学校就不提供你住了。一开始都还想说可以住学校，因为我那时候在爬文的时候就是有人说可以去警察局，然后后来是因为好像说太多人这样子，好像也不开放让人家过夜，所以就后来我就是投向学校。所以那个过程是什么？是说那个警卫大哥，就是我徒步环岛到这里，那我今天可以住这里吗？还是怎样？对啊，我那时候就是这么简单，我就是这么以为，想说我就走到那边，就是先想好要去哪一间学校，然后就走到那边，然后就跟他说哎，我今天就是徒步环岛，就是想要在这边过夜这样子，可以吗？就想说这么简单应该都可以吧，结果殊不知我第一次就被拒绝。我那时候就很紧张，想说我第一天我真的走到脚很痛，我想说好不容易就是找的地方可以落脚了，结果还不行。然后我就赶快 Google 这附近到底哪里还有国小可以让我就是投诉一下这样。结果就好险在不远的地方就有一间国小，我就赶快过去那边，然后问那边的警卫说哎，可不可以就是让我在这边待一晚，因为我现在人在那个徒步环岛。然后是真的那个警卫大哥是真的真的很热情，我那时候他帮我问过那个主任之后就是说可以，然后就让我在那边搭帐篷，然后他就过来跟我说你安呢一个噪音啦，安尼伤危险啦！啊，我看吼，我是打电话甲阮某讲一下，讲也是再一登去阮家困好啊，安尼。我就说不要紧。对，第一天晚上，因为我那时候就想说没关系，因为我已经搭好帐篷了，就不要紧这样子，反正都在学校。对。那他就是很热心这样子，他可能也怕我担心吧，他就是直接马上打电话，然后开扩音，然后跟他老婆讲话，然后给我听这样子，然后就说好啊，他说好，你赶快收一收，就是等一下我下班我就带你回去这样子，然后顺便叫我老婆开导你一下，我就想是要开导我什么？然后我就去他家，说叫你一个年轻女生不要这么做，危险。对，你知道，我就那时候真的去洗完澡啊，然后我真的想睡觉了，就是单纯我想睡觉，他来敲我的门说，哎，你睡了吗？我就说哦，还没。然后他就真的就是很认真的跟我开导一下，跟我说啊，女生有时候其实就是看你就也不一定要走完，我们有尝试就好了。毕竟女生要懂得保护自己啊，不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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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讲了一大堆这样。好 ，OK OK， 我会好好的想一想，然后就心里想说，那是公鸟，我要赶快睡觉。就那时候就是虽然毕竟也才第一天呢，怎么可能？才第一天而已，我才刚开始走而已，我总不可能就是这样，就是因为你刚开始要走，他们就说哦，不可能啦，你这吼一定无到时阵看笑话，无几天你就会回来啊，啊，真正那是真正无法度行吼，嘛免叫啦，坐车就好啊，坐迄火车就会使回来啊，安尼，就是我家人也不是很，就是也是那种不看好的那种，所以你也觉得不行，你不行那么容易被打败。对啊，我就是碍于面子的问题，不行，我都已经走了，就是我就是要走完，
对，就是这样。应该说这个当中你一定遇到很多很多事情，对，那你应该也逐渐的在透过一天两天三天之后找到自己的步调。或者其实因为一个人在路上的想法是怎么样，是孤单吗？还是说不晓得你情绪是什么，还是会害怕吗？还是你期待你接下来看到的风景啊，或者是你的想法是什么？你觉得在这个路途当中你自己心情的转变是什么？其实我一开始的心情就是好想赶快走到，好想赶快走到，因为那真的是脚都很痛，就很想要赶快走到目的地，或者是就是哪里可以休息，真的很累。可是其实我真的蛮幸运，都有遇到一些就是很热情的人，就是他们就是看到我这样子，然后就说啊，过来，进来，来家休困街啦，你要明家得不？或者是拿东西给我吃这样子。之前还有才刚开始走没多久，那时候要走到那个白沙屯那个妈祖那边的时候，就刚好有遇到那一对夫妇。他们真的是人很好，开过去哦，就是突然从那个内线道突然切到我这边来，因为我是走最外面，然后我想说这台车是起笑哦，是怎样？结果他们就是跟我说啊，你在环岛吗？然后就是要不要我们载你这样子？我说可是我才走没几天而已，就是我就是要徒步环岛啊。我那时候真的是脚痛到爆炸，真的是那时候真的脚超痛的，完全用我的意志力在走路，然后走得非常慢，因为他们也看得出来，他们就说我看你这样子走起来好像怪怪的，你真的不需要我们载你吗？对，我就说没关系，我还是希望我自己可以走到那边，没关系没关系，我快到了这样子。就是其实我一直告诉我自己快到了，但是就是还是很久都还没到。跟我讲完之后，他们就还绕去买东西，然后再回来拿给我，你知道吗？啊，那时候就什么，我那时候就受宠若惊，因为是吗？他们帮我买了止痛药，还有贴布，还有糖果。他说这个你在路上如果真的饿了没有东西，还可以吃个糖果。然后又就是还给我那个水，他说你水够不够，再给你这样子。对，很暖心，因为毕竟我们又不认识，就是你对一个不认识发神经的人这样子说他要环岛，然后这么好，我那时候其实蛮感动的。就是路上有这么多人也是一个动力。你说沿途的风光与人情，你想讲到的是什么？有，你说有山有海，然后温泉是吗？对，这一路就是真的是欣赏很多台湾的风景，是真的很美。台湾真的是一个宝岛，有山有海，然后又有温泉。对，我几乎东半部的行程都会去泡个温泉，这样子疗愈我的身心。跟着温泉走，对，就是有点跟着温泉走，就是有点啼笑，因为我那时候还跑到那个台东的红叶温泉，然后他们就觉得很奇怪，说你徒步环岛怎么会走到是这么里面？因为那个是真的是里面哦，他们就说你怎么会走来这里？我说有人跟我推荐说这里，然后就想说啊，好啊，反正都走了，那就去吧，就为了要泡温泉这样。在那边待了两天，然后那里什么都没有，就是温泉这样子。就是其实我在这路上也遇到蛮多，就是也在环岛的人，然后他们就跟你推荐说，你可以去哪里啊，或者是有什么景点可以去啊。然后我就会把它记录下来，说，到时候可以去哪里。所以我后来的一些地方都是因为我遇到的人跟我说的地方而改变的。听到人家说哪里好，那我下一站我明天就到那里去看看这样子。嗯，对啊，就是我会经过那里的时候就过去那个地方，也算是走一步算一步啦，走一步算一步。啊啊、所以这当中应该也有几天是你真的任性，就说天哪，我真的走不下去，我真的不要再走的时候吧？还好因为我那时候就是走一走，走到就是走快一个礼拜的时候，我就想说不行，我一定要也要有时间是休息的，不要每天都是在走路。因为我想说我上班好歹也有周休二日，我在那边走路我竟然没有休息，这不是太奇怪了吗？所以我就是在安排自己一下，到哪个地方，那个地方如果可以好好的休息，那我就再多待个一天，这样就在那附近这样晃晃休息也好。那是不是也有时候就是敌不过人情，或者是比如说你男朋友的坚持或什么，你就只好坐上车这样子，他都逼你坐上车这样子？没有，真的他们真的很热情，但是我有很明确跟他们说，真的我就是想要就是徒步环岛这件事情。所以啊，就是除了我有去找我表姐的时候我们有坐车，跟那时候苏澳好像瑞芳那边火车断掉吧，崩塌好像那时候，然后而且一直下雨，
那一段路我没有走路，我是坐火车。那 其他的时候我都是坚持自己用走路的。你也说当台北一对男朋友的时候啊，或者去找你表姐的时候，他们可能就觉得你太辛苦了，然后有带你去吃好吃的东西。有啊，我去我男朋友那边我几乎一整天都在吃，欸，吃超多东西的。他爸妈都带我们出去吃东西，我在那边住了好几天。他爸妈有没有说也有劝退你吗？他是没有，他是没有劝退我，他可能也不好意思说什么吧。他应该想说好险就是没有找我儿子一起去。那就好，反正你自己想好就好。对啊，我在路上还蛮多人问我说，奇怪，你怎么会想要自己走，怎么不会想说去找个人啊，或者是你有男朋友吗，找男朋友一起陪你去啊。可是我真的没有想说要找人陪我去，因为 我就跟他们说，我是以开玩笑的方式，我是说我这是徒步走路，又不是出去玩，如果我找你你会去吗，对不对？通常你是不会嘛， 对不对？所以我说就是如果要找人应该也会啊，是你没找我。没有，他们没有，他们说啊也是啊，对啊。他马上说不会，也没有给你面子，就说对我不会，尽管你找我我也是不会去这样子。对啊，他们都说对啊也是啊，你这样说也是有道理啦。对啊，谁要跟你去啊这样子。而且我说因为加上大家都有工作啊，谁会莫名其妙就是像我这样子想要就是不要做就不要做，然后 就去那个走路这样。确实哈，确实也很难找到一段时间是你跟他可以配合一段那么久没有工作可以去做环岛这件事情的。对啊，而且我是觉得一个人也比较自在啦。环岛继续下去的动力对你来讲是什么？也许是你说面子的问题让你就觉得说你一定要把它走完，或者是什么让你觉得可以继续下去，或者明天迎接明天的旅程，尽管你的脚非常非常的痛。就是一开始真的就是面子很重要，所以我那时候就是不行，我要走完，我就是要走完给你们看。然后后来因为走久了，我每天的路程是有在增加的，就会开始是会是期待说，今天会发生什么事情，那今天会不会遇到什么有趣的事情，或者是什么样的人，就开始会期待，开始是期待。期待未来未知你会遇到的人事物，或者是看到一些很美丽令人赞叹的风景这样子。因为走一走有些地方真的根本一辈子可能不会去到那里。像我那时候，你有听过鹿竹吗？有听过这个名字，但是你说哪里我不晓得。对，他在高雄。其实我没有走到那边，我真的不知道这个地方，我就不知道。去吃个早餐，那个老板娘就超级热心的，就说啊，你是徒步环岛，因为他自己问我，他说你怎么背那么大的包包？我就说哦，我在环岛这样子。啊，你骑车哦？我就说没有，我走路。你徒步环岛？哼，今晚请你。他就直接请我吃那一碗。他儿子就默默的走出去，然后回来带了两根那个玉米，就说啊，这问阿姨公和你在楼下吃。其实一开始我觉得这只是我一个任性的想法，但是没想到就是路上的人都这么热情的支持我，就会觉得其实也蛮意外的。听到家方分享，不管是他对于大学的选择，或者是他后来到澳洲去打工度假这两年，甚至到后来他徒步环岛，你都会发现他好像是蛮活在当下，对不对？对于你自己的自我的个性与看法，你怎么去做分析？你觉得你自己是一个怎么样的人？就以外界的人听来，你就是一个敢做敢冲的一个人。你觉得你自己呢？我觉得我应该是蛮任性又蛮固执。我不是活在当下，我觉得我应该是活在自己世界的，就是我不太会去管别人怎样。现在不是什么像那一天，逸仙就问我说：“你有没有在就是看冬奥啊？我们也说不可以聊一下奥运的事。”我说：“没有，我都没有在关心就是任何外在的事物，我也每天醒来就几乎都做差不多的事情，我就只关心我自己想关心的事情，不会太就是真的是活在我自己世界的人。那你关心的是什么？我觉得我关心应该只有我自己，因为以前其实我真的很在意别人的看法。我以前没办法这样绑头发，就会觉得天哪，我的脸这样好丑哦，怎么样？你还记得吗？我以前其实我都没有这样子，要绑头发我就还会留这样子，就是那种就是这样子，至少看起来脸不会那么大，可以修饰一下，或者是放下来。不知道你记得吗？对自己的脸这样就很没自信。但是真的，我是去了澳洲之后，我真的自信这方面真的是提升许多。
因为我发现在澳洲的女生不管高矮胖瘦她们都是很有自信的，你不会觉得她们不漂亮，你就会发现哎，她们真的是很自信很自然，就是觉得不管我是胖还是瘦还是怎么样我还是最美，那时候让我觉得说哎，对啊，每个人就是有每个人特色，不是每个人都要长得一样，你干嘛跟别人要一般美大众美，就是也没什么特别啊，因为你是美但是你是大众、啊、符合大众的审美，对啊，所以我是觉得说就是也让我改观很多啊。所以你觉得你是属于一个比较固执，而且也不是活在当下，而是活在自己的世界，比较任性跟活在自己世界的一个人这样子，所以你就觉得说你想要做什么你就想要去做这样子。我的人生哲学就是好好生活啊，知足，就是这样子，好好生活跟知足，因为就是不管你当下是怎样的情况，你就是面对它，然后好好的去生活，因为这些都是你选择的，那你就好好的生活、嗯、然后知足的部分是我觉得因为这世界上真的有太多太多太多的东西，人有太多太多的欲望，如果没有办法知足的话就会变得很累啦，我觉得，因为当你想要的越多你就要付出的越多，对啊对啊，那像我这样子其实我现在没工作，你永远要不完，对啊，真的是要不完，真的也是因为去了澳洲之后我觉得说人真的不能只有工作，因为澳洲人没有像我们亚洲人这么积极营营的在工作、嗯、他们其实是很享受生活的，这也让我一直思考说、嗯、对啊，我们人活着不是只有工作赚钱而已，也应该要就是好好的生活，而不是只有赚钱。我认识你的这段这么久，我们从高中到现在真的好久的朋友，嗯，这段时间当中其实对于你自己的，你刚刚有说谈到对于你自己的 感情观，我觉得你对于你自己的感情观也是随缘吧，是不是？你也是蛮，因为你就说比较 自我的一个角度去出发，所以你就是觉得随缘，你觉得呢？对你自己感情观的这个方面你怎么想？对啊，就像我说我是很任性的人，所以我觉得如果感情方面我是没有办法就是勉强我自己，我是觉得就是不要勉强自己，然后跟这个人如果你可以很自在做自己当然是最好对啊，跟我男朋友其实我们两个人的观念其实差蛮多的，他是那种很保守很保守的人，然后我是那种我想要怎样就怎样啊，你又不是我爸妈，即使是我爸妈我也是成年人了我也不用他们管，你凭什么管我，而且我会就是我都会说服他，像其实我不喜欢穿内衣，我平常我其实都不穿内衣，然后我就这样出门，然后说、啊、他就会说、啊、大家都在看你，你这样子不是很开心跟我说，然后我就很认真很认真的跟他说我说第一这个法律没有规定说我要怎么穿，而且这法律也没有规定女生一定要穿，我也没有露出我任何东西，我全部都遮好好的，凭什么我不可以穿这样。第二那些看我的人他有病吧，谁会莫名其妙一直盯着别人的看，那是正常人吗？对不对？我说你怎么会是去责怪我你怎么会是责怪我，因为我穿这样然后引起他们看我，是那你怎么不去责怪那些人，你看什么看，有什么好奇怪的。我说你的价值观就是你的想法完全是偏差的、欸、对，就很自在的。对啊，我说还有今天我不想要因为这件事情就是再有一次这样，因为 我受不了这种事情一直烦我，而且我也讨厌就是别人烦我，我想要任何时候都是做我自己啊。对啊，我为什么要因为别人看我我就要怎么样，比较强势，然后你就觉得说人生反正人生也苦短嘛，那你就是所以就是从此之后他就对就很不会再跟我说这些，我就反正我就穿我想穿的那样子。你觉得感情当中就是有缘就是在一起就在一起啊，如果不能做自己或者痛苦那也没必要逼着两个人一直在一起，这样的感觉就是也是随缘这样子。但是其实确实我听你这个男朋友其实也在你身边伴随了非常久的岁月，对，一直陪伴你。我相信在面对你，你说他的个性是一个比较怎么样保守的人，我相信在面对你在你面前的他自己也去做很多的改观，甚至你自己也是，你看他这样子你自己也有
很多不同的改变，我相信都是互相成长的。就是应该说他其实听得进去，而且其实我说的也很有道理啊。嗯，对啊对啊。你觉得那最后其实我的节目当中还是会请来宾分享一下，你觉得人生当中有一句什么样的一句话对你来讲非常有意义，或者某一号人物不管是谁对你来讲的人生当中影响很大，这个答案你会是什么？如果说一句话，其实真的就是很难用一句话去总结耶，就是但是如果说真的影响我很多人，应该就是我的家人，因为其实我的家人他们都是蛮保守然后又很淳朴善良的人。对啊，就觉得说哎，他们就是这样子很平凡的过生活，其实平凡也没什么不好。对啊，对我来说，我觉得就是看你选择什么样的生活，那你就好好认真的去过，不一定要成为什么成就非凡的人。有一天我就很认真很认真的想怎样才是成功的人，因为像一开始一线就是问我说哎，可不可以去当他的嘉宾的时候，我就想说，我就直接回答说哎，我又没有什么就是特别，我不什么特别有成就的人，对啊，你怎么会找我这样子。然后我想想，对啊，什么才是成功的人，其实对我来说成功就是当你不在这个世界上有人会想念你，应该你就是成功的人了。对啊，刚刚嘉芳有跟我们分享，其实在他人生当中对他来讲影响很深的人是对你说是他的家人，他从他的家人身上看到觉得说人生当中是什么是所谓的成功。对，你让你觉得说成功的定义是什么，然后你自己反问这个答案，也许是当你留下给世人的这些好，你留下的这些印象是什么。带你长大的是你说你是你姑姑跟你奶奶，奶奶对你的影响也很大，甚至她也许奶奶对你来讲并不是告诉你怎么做什么事情怎么做，而是透过她的人生当中你看见她对于人生的一些思考的逻辑，而你去学习说哦，也许人生当中没有什么是困难的，或者也许人生当中也没有什么是非常重要的，或者是你没有了她就怎么样会一定怎么样的。我相信在他们身上你学到了很多这些人生的观念，从他们的身教当中你有很大的收获。今天的主题叫做谁说一定要上大学，其实我们聊到的很少关于嘉芳对于大学的这些观点，因为对他来讲他也没读过大学，所以他并不知道大学是怎么样，但是他以他没有上大学的这样的一个角度去告诉他，如果今天没有读大学的是又是一个怎么样的人生，或者是他把大学的这四年当中去做了哪些，大学四年的时间他有了更多不一样的人生体验，他去澳洲打工度假这两年等等的。其实从这两集的内容当中听下来，你可以听见就是一个非常做自己，以及他就觉得人生当中也没有什么，就不要留下任何的后悔，你想要做什么就去做吧，就勇敢冲吧的一个这样子的一个角度。今天很高兴在线上也邀请到嘉芳，就像嘉芳他刚刚说好像很好奇，他觉得他自己不是一个什么特别成功的一个人，但是我觉得我想告诉嘉芳我的答案是因为你就是很忠于做自我，你忠于做自己想要做的那个样子，我觉得对于其他人来讲我们外人看到的你就是一个很特别也与众不同的人。我觉得我的答案是这样，你说你有什么特别，我觉得很特别，确实很特别，因为特别的是你一直在用你自己的方式去运行你自己的人生，以及你非常的在做自我的这个角度上面，我觉得就很足够透过你这个人去跟大家分享你的人生体验。那最后对于如果我今天哎，我也不想上大学了，或者是我想上大学，你给他们的意见是什么？我觉得就是想清楚这是你想要的，那如果你想清楚了决定了就好好认真做。所以对我来说不是说一定要上大学或者是一定不要上大学，是取决于你选择是否这样子做，千万不要因为别人说每个人都有上大学，现在上大学一定是必备的怎么样的，去影响你的想法，就是还是我觉得还是要忠于你自己吧。谢谢嘉芳的分享，他让大家听到
并人生当中没有一件任何一件事情是必然一定要怎么做的，从来没有。确实就是这样子，什么叫做你人生当中一定要有的经历或者一定要的体验，这个答案你我都知道其实没有，但是我们太常因为世俗的一些眼光或者是这些世俗的这些框架而去选择去左右自己的想法。那其实很感谢家方在这两集当中聊下来，让大家就是一个活生生的验证吧，就是如何用最根本的自己的内心去做出发，然后持续，我相信在未来一定你也是用这样的方式去做自己。家方对于给大家建议就是忠于自我，然后勇敢去做，把握当下。然后再次感谢家方在线上跟我们聊这么久，真的是辛苦了，谢谢，拜拜。然后感谢大家收听，拜拜，我们下次再见，拜拜拜拜拜拜。